各位观众，你哋好，欢迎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今集我哋会继续为大家介绍收割胡枫嘅生平故事，同埋佢嘅电影作品。1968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一《玉楼三凤》，胡枫饰演夏天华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雪妮、谭炳文、沈殿霞、秦沛。二横冲直撞入情关，胡枫饰演李佐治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丁慧、余明、沈殿霞、郑君绵。三玉女痴情，胡枫饰演古志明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张青、罗兰。四拜倒迷你群，胡枫饰演胡剑雄，同剧合演的有雪妮、张青、贺兰。五大情人，胡枫饰演大清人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林娇、金雷、周吉。六欢乐满人间，胡枫饰演吴百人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李红、夏平、郑少秋。七危险十七岁，胡枫饰演余国驹，同剧合演的有李坤儿、郑少秋、杜鹃、余美华。八瘦身大丈夫，胡枫饰演夏明远，同剧合演的有李红、张仪、沈殿霞、郑君绵、余明、高峰。九拆千金，胡枫饰演麦汤臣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余明、孟利、戴伟光。十青春玫瑰，胡枫饰演李汉忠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沈之华、杜平。十一万紫千红，胡枫饰演何俊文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张仪、叶青、沈殿霞。十二乌龙侦探胡桃贼，胡枫饰演胡大龙，同剧合演的有南红、沈殿霞、麦基。十三快乐年年，胡枫饰演林华冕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郑君绵、沈殿霞、余明。1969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一《威风大笑恶千金》，胡枫饰演孔文礼，同剧合演的有贺兰、谭兰卿、夏平。二《七彩红男绿女》，胡枫饰演方大伟，同剧合演的有薛家燕、苗家丽、曾刚、李居安。三《天赐横财》，胡枫饰演黄汉文，同剧合演的有苗家丽、谭兰卿、李香琴、蓝天。四神偷紫梅花，胡枫饰演李子琪，同剧合演的有雪妮、夏平、石坚、冯宝宝。五追求奇遇记，胡枫饰演游龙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夏平、张仪。六入火大吉，胡枫饰演李大伟，同剧合演的有张青、尹芳玲、玫瑰女。七多情高斗猫，胡枫饰演游龙，同剧合演的有萧芳芳、夏平、张仪、麦基。1970年，胡枫曾参与演出的电影有一昨天今天明天，胡枫饰演房子松鼠布帮版，同剧合演的有张英才、曾刚、薛家燕、朱刚、杜平。二嫁衣，胡枫饰演丁凤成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薛家燕、张青、曾刚、尹芳玲。三我永远记着你，胡枫饰演徐汉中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黄克、曾刚、上官玉。四特警勇战黄金炮，胡枫饰演方立人，同剧合演的有欧家慧、麦基、陈云卿。五丈夫要我的，胡枫饰演郑清河，同剧合演的有黄沙莉、江丹、郑少秋、郑君绵、余明。六神探一号，同剧合演的有曹达华、陈宝珠、关德兴、薛家燕。七不敢回家的少女，胡枫饰演何文祥，同剧合演的有陈宝珠、薛家燕、曾刚、曹达华。
八，迷人的爱情。胡枫饰演陈青云，同剧合演的有薛家燕、刘美美、张青。好，胡枫的生平事迹今日就讲到呢度，明天继续。喜欢呢条片的朋友，请你分享出去俾你的朋友，同埋订阅我哋嘅频道啦。拜拜，明天见。